下半场将呈现哪些发展趋势呢？企业及个人应该如何应对这样的变化？2020年的这场危机就像一场台风，快速的推进着，正在快速的改变着国内的经济发展结构。2月6日，线下教育机构兄弟连宣布倒闭。2月8日 KTV K 歌之王决定与全体员工200多人解除劳动合同。2月10日，新潮媒体宣布裁员500人，占总员工人数的 10%， 并且高管集体降薪 20%。 同时，全国还有众多的中小微企业现金流告急。这次危机正在加速着市场的快速变革，市场的瞬息万变，使很多企业经营者非常的茫然，同时亿万的从业者也非常的焦虑。倾巢之下安有完卵，这次突如其来的变化几乎打乱了所有人的计划与节奏。有人说这次危机给中国的经济及企业踩了一脚刹车，但是我们不要过于悲观，任何危机的发生确实在一定程度上对原有的结构产生了严重的破坏，但同时也在加速着另一种进步和发展。就如同我国的太极，阴阳相合，生死有命，有情有因，一方面的消退正是另一方面的发展。这次危机确实给我们带来了极大的损失和痛苦，同时也给长期处于高速发展中的我们敲响了一次警钟。之前我分析了我国很多中小微企业背后的危机原因，长期豪赌式的经营策略，当遇到危机时我们才会幡然醒悟。世界的发展过程中永远不变的就是变化，这次危机只是让变化加速了。1979到2019是中国经济的上半场，2020中国经济进入下半场，经济从过去的资本型增长进入运营型增长。过去我们依靠的是人口红利推动了房地产和制造业的繁荣，但是随着房地产行业进入下行趋势以及制造业的产能过剩，伴随而来的就是惨烈的市场竞争。同时人口红利带来的高流量池也促生了中国互联网的高速发展，互联网用户激增。据相关数据显示，2019年第三季度微信月活跃用户数达到 11.51 亿，同时京东淘宝客户呢趋于饱和，获客成本是越来越高，标志着中国互联网流量红利的消失。未来必须依靠运营获得市场的增长，就是通过管理优化配置去盘活更多的资源，使这些资源发挥出更大的社会价值。过去我们依靠模式加技巧的获得增量，未来必须依靠产品加内容打造新的增长点。在这次危机中会有很多的企业倒下，同时也会有一大批能够与时俱进的企业快速崛起。2020中国的市场经济竞争将更加的惨烈，当竞争进入到白热化的时候，就会产生两个结果。第一个，利润无限趋近于零。在这两年我们大家都意识到钱是越来越难赚，核心原因就是竞争越来越激烈，利润越来越透明，终端价格无限接近于生产成本。在这种竞争的态势下，利润就会越来越低。例如淘宝上很多东西价格已经很低了，但是拼多多价格突出，很多商品更是低到了极点。更有甚者，就是19年倒闭的淘吉吉更是利润的终结者。随着商品的极大丰富，绝大多数的产品同质化严重，必然加剧市场的竞争。对于很多的产品，唯一的竞争手段就是价格战。同时越来越多的生意人入场，必然利润会越来越低。通俗的讲，例如我们的菜市场，如果只有一份卖白菜的，那么它就会获得很好的利润保障。如果到了集中上市的时候，到处都是卖白菜的，那么想要把白菜卖出去，不仅你的价格要低，同时白菜的质量一定要好。所以过度竞争就会使生意越来越难做。在这个社会中，很多人说我们是给老板打工的，钱都被老板赚了。其实对于很多的中小企业而言，老板才是真正的打工者，辛辛苦苦投入资金，承担着种种风险，稍有不慎就会亏损，忙碌一年可能年终一算账还真的没有员工挣得多。这种现象我想很多老板都清楚，甚至员工能够拿出几万的存款，可能老板的兜里连一万的现金都拿不出来。因为员工有固定工资，有的管理层年薪几十万甚至上百万，旱涝保收，业绩好的时候还有提成。因为很多员工的稳定是老板无数个不眠之夜争取来的，就如同当下我们能安稳地待在家里，不是时代静好，而是很多的医生、警察、军人以及爱心人士在默默地为我们负重前行。
我们要感谢感激那些无数不知名的英雄。同时在这次危机更是给我们很多老板一次痛击，是时候该好好反思一下这样的经营模式，未来还能做下去吗？经济的转型逼迫着企业必须快速地做出调整，未来的企业发展将呈现两种趋势。第一个，个体经济将快速崛起。从2019年，我们看到例如李佳琦、薇娅、星巴、李子柒等网红年营收上亿元，更有众多的小型电商年利润突破百万千万。这些现象及背后的商业模式告诉我们，个体经济正在快速的崛起。随着互联网的发展，新媒体被越来越多的人接受，未来会有越来越多的人从过去单纯依靠工资生存而转型多元化发展。对于个人而言，当下的环境为个人的发展提供最好的条件。过去如果你是个作家，如果你没有钱，很难出书，很难变现。而在当下这个时代，只要你有内容，变现越来越容易。在未来，会有越来越多的人把个人的兴趣、特长、爱好变成赚钱的项目。就如同有人直播睡觉赚钱，有人直播吃饭赚钱，有人直播小猫小狗赚钱。在这个快速发展、需求特异的时代，赚钱不是越来越难了，只是你的思维落伍了，不能发现顾客的需求。对于公司来说，过去金字塔式的工资架构正在被扁平化的互联网链接所取代。例如电商解决了从厂家到客户的直接转化，极大地改变着过去的层层代理模式。新媒体将更加直接地冲击过去固化的低效架构，个体将依托各大平台拥有多重身份与角色，同时个体脱离公司化的生存越来越普遍。就如同一个安装工，过去唯有在公司或者依托于企业才能有活干，但现在网上接单平台例如鲁班直接就能找到客户，并且一个月的收入比上班赚的还多。就例如我们为什么很多人去跑快递做众包，虽然很辛苦，但确实能够赚到更多的钱。所以无论作为老板还是员工，我们必须更新我们的思维，过去的经营和管理方法必须改变。未来会有更多的传统企业或者改变或者倒闭。第二，产品从有形到无形。社会的发展，科技的进步，产能过剩，势必导致很多的产品进入残酷的竞争序列。产品的竞争会越来越依靠增加附加值来创造利润，就如同品牌背后体现的就是附加的价值。例如汽车，奔驰、宝马相比很多的国产汽车就有很高的溢价。同时随着人力资本的上涨，服务将更显得有价值。根据马斯洛需求理论，随着人们生活水平的提升，在满足底层需求后，必然追求更高层次的满足。在未来，会有越来越多的人追求尊重的需求及其自我价值的实现。那么无形的产品会得到更广泛的关注。例如，为什么有人看别人直播睡觉？为什么有人看云蹦迪？因为很多人都非常的孤独，精神空虚。在这个社会中，繁华的都市中，我们往往感觉很孤寂。除了上班工作，你似乎找不到朋友。当你独处的时候，甚至找不到倾诉的人。所以在这几年，游戏越来越火，秀场有越来越多的人在看。在做自媒体之前，我很少看各类视频 APP， 因为认为太无聊。但时代在发展，我们也必须跟进，也希望通过分享一些自己的见解给更多的人一些参考，同时也将有更多的人会将自己拥有的知识分享出来，寻找更多志同道合的朋友，以寻求自己的价值感。在未来，有形的产品利润会越来越低，而无形的产品会得到很大的发展，就如同我国各行业的占比一样。据2019年8月20日中国社会科学院财经战略研究院举办的新时代中国服务产业发展与开放研究成果发布会上，财经战略研究院副院长夏杰长发布课题成果，指出我国已经进入服务经济时代，2018服务产业增加值占比52.2%，服务业对 GDP 的贡献率达到59.7%。2018服务业就业占全社会就业的比重上升到46.3%，预计到2020年，服务业增加值占 GDP 的比重将达到56.7%，到2030年将占比达到73.7%。2019年11月20日。
国新办就第四次全国经济普查结果有关情况举行发布会，国家统计局新闻发言人、国民经济综合统计司司长毛盛勇表示，从资产上看，2018年末第三产业法人单位资产占比81%。从以上数据分析，未来服务业将会得到长远的发展，未来的商业结构将进一步改革与深化，无形的产品将会不断提高，有形的产品需要无形的产文化链接与发展，未来两个行业将会迎来高速的增长，一个就是服务业，另外一个就是教育产业，未来的竞争更加依赖知识与思维，所以对于我们每一个人而言，必须加强学习，不断的提高和充实自己的大脑，唯有思想跟得上才能赚到钱，所以对于我们每一个人来讲，必须加强学习，不断提高和充实自己的大脑，唯有思想跟得上才能赚到钱，所以未来所有产品型的企业必须往服务和教育两个方向去延伸和升级。第三，市场进入精细化时代，过去市场过度依赖于资金与模式，未来将更加强化产品与服务，当下很多企业老板都在抱怨，为什么产品越来越不好卖，为什么我们的产品成不了爆品。首先我们来分析市场的常规产品同质化严重，质量差异不大，随着人们个性化需求的增强以及人们对产品使用质量的高度重视，作为企业老板，我们必须思考未来我们的产品首先要从质量上有所突破。举个例子，德国在2008年金融危机中并没有受到太大的波及，就是源于德国众多的中小企业的健康发展以及对产品卓越追求的匠心精神。例如我们用的博士电钻，相比很多的品牌以及竞品是有绝对的质量保障，所以我们生产型企业必须不断地打造企业的卓越产品，打造企业的行业壁垒。同时未来的市场需求更加个性化，市场更加细分，例如2019年经历了140年来最热的夏天，因为高温催生了很多的新的用品，例如宠物降温产品的热销，在天猫平台上宠物散热板同比增长579%，宠物冰袋、宠物空调等同比增长超过100%。另一个奇葩的现象就是男人开始上网买裙子了，淘宝数据显示，随着多地一线高温，男士裙裤销量陡然上升，尤其是在7月26日当天，淘宝上男士裙裤销量较前一日暴涨92%。同时我们也看到一些传统的避暑产品有所下降，扇子销量下降2%，凉席下降了1.2%，蚊帐下降了3.5%。这些数据表明，未来会有越来越多的细分领域将占领市场，并且有很大的市场需求。对于企业而言，只有不断地找到细分市场，才能够有畅销的爆品，获得足够的利润。总之，社会在加速变革，我们的思维意识必须加速改变和提升，了解市场的发展趋势。